这位文物老师啊，尤为特别。他曾要远航，却沉没于海底800多年，与珊瑚、鱼儿做了邻居。20多年前，他重现于人间，如今成为了我的老师。是的，这个他便是南宋沉船南海1号上的文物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思文。在每次刷展的时候啊，我都会感慨，那些看尽沧海桑田的文物，每一件其实都是我的老师。也正是因为这个，所以我想开一个新的系列，叫做我的文物老师。这个系列的开端啊，我们先有请一位特别的老师。准确的说呢，这位老师不是一件文物，而是一组文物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陶瓮里塞满了小体积的瓶瓶罐罐，比如说丝锡罐、瓷碗等等。在南宋的时候啊，商船上为了能够运输更多的货物，船员们个个可谓都是收纳高手。其实除了这种用大瓮的收纳，还有其他好几种方式，比如说利用货物的形状巧妙的叠放，让每一件物品都能发挥最大的空间利用率。还有的大件套小件，像套娃一样的收纳。更为常见的呢，是将尺寸相同的物品摞起来捆扎好。有意思的是啊，当水下考古学家潜入深海找到它们的时候，这些陶瓷器依然保持着原始叠放的样子。大家可以凑近看看，其实啊，这位老师身上还有着非常奇怪的海底凝结物，似乎在和我们诉说着他的过往。南宋时期，一艘航行在南海上的载满了货物的商船，起航没多久便沉没了。这中间究竟发生了什么呢？是遭遇了台风天气，还是不幸碰到了海盗，又或者是在行驶的过程中撞到了暗礁？这些所有的种种，其实我们都无从得知了。不过啊，文史专家通过对沉没地点的推测，发现这艘船它远离了官方航线，而选择了离海岸比较远且危险较大的航线。据此呢，他们觉得呀，这可能是一艘民间的商船。当然，选择这种危险的航线，也可能是它沉没的原因之一吧。与这位老师同行的还有许许多多其他的珍宝，其中数量最多的当然是陶瓷器，来自于全国各个地方，比如说有江西景德镇，有浙江龙泉等等。此外，这哔哩哔哩的金器虽然沉没于水下800余年，但仍然光可见人。思文在这里给大家出一个小小的选择题吧，你们猜猜看，在南海1号上，除了陶瓷之外，还有什么货物的数量最多呢？我给出3个选项 ：A. 粮食 B. 铜钱 C. 金银器。大家可以在评论区说出你的答案哦。我是小思文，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，欢迎关注和小红心点赞。下一期我将继续带大家见见我的文物老师，咱们下期见。